近日，关晓彤在个人社交平台上晒出了自己与妈妈的时尚大片照，发文感慨自己的好基因遗传自妈妈。照片中母女二人极为相似，尤其关晓彤妈妈样貌年轻，两人合影颇像姐妹。照片中的关晓彤身穿豹纹上衣，腰间挎着一个黑色小皮包，穿短裤搭配黑色长皮鞋的造型，不仅完美的衬托出她本人腿长的优势，还更加显瘦。而关晓彤妈妈则长发披肩，妆容淡雅随和，身穿白色衬衣、黑色阔腿裤，手提黑色大皮包，成熟女性的优雅美丽被完美诠释。不久前，有媒体拍到关晓彤妈妈开着300万豪车去片场探班女儿关晓彤，期间有专人打伞，由此可见女儿关晓彤成名后十分孝顺，尽力给父母更好的生活。据悉，关晓彤从小由妈妈带大，与妈妈关系十分亲密，即使在她长大后，她的身边也经常有妈妈的身影。关晓彤也经常晒出自己与妈妈的自拍照，大秀母女情深。随着关晓彤事业不断发展，妈妈会逐渐成为女儿身后最坚强的后盾，相信母女二人的感情也会愈加温馨厚重。